各位菩萨，各位善知识，下面我们继续《六趣轮回经》的第二讲。于父母朋属而生于损害，其妄语欺狂，当堕黑陷狱。黑陷病其身，如世间解目，俱发厌炽然，受如是苦报。如果我们不很好的修行，损害于父母、朋友、亲属，包括自己的上级、下级，一切和自己有关系的人，说妄语欺诳他人，那么这样会堕到什么地狱里边呢？堕到一个黑陷地狱里边。有的时候啊，经书里边叫黑绳狱。黑绳狱啊，掉到地狱里边的人，先让人家用绳子啊都把他捆绑啊，不让他动了，挣扎不了啊。我们受罪的时候如果能够挣扎还好一点，挣扎都挣扎不了，这个很麻烦啊。捆好以后啊，然后用刀用锯把他身体截割。如果损人利己，就会得这样的果报。就像世间解木头一样。什么叫解木啊？叫破木板呢。啊，我原来做过木工。这个木头解的时候有两种，一种是把一根长大的木头解成一段一段的，啊，这是一种。那么解成一段一段以后，再要破板，破板以后再竖着再这么拉，啊。过去没有电锯，都是用手，先把这个大木头放到一个架子上，然后下面一个人，上面一个人，这叫拉大锯。啊，如果是结原木的时候，啊，只是把木一段一段的就在地上，两个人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中间是一个木头，这样解就能解开。可是要破木板的话，要架起来，因为上面一个人，下面一个人，你一上一下来拉。我认识一个这样的工人呢，他一天要吃五顿饭的，那时候啊，比较困难。可是他做这个重体力的劳动啊，吃饭少了干活没有力气。就像那个样子解木板一样的把这个人的身体解开。啊，这个是什么的罪过啊，什么怎么样受啊。而且这个锯子下去以后这么一拉就发出火焰。大家知道那个破木头的时候，锯子来回这么一运动啊，摩擦生热，啊，那个热很大。那么解人的时候啊，这个锯子这么一拉，这个火就燃起来了。嗯，以火焚山川，林木即原也，烧害诸有情，当堕炎热狱。火炎遍烧燃，苦叫声不绝，两目无有明，受如是苦报。这个是说我们千万注意，不可以放火烧山林，也不可以放火烧原野。我小的时候啊，看过一个破案的小说啊，好像记得这个题目是形形色色，小时候就喜欢看书。说这个到了麦收的季节，麦田呢不知道为什么就烧起火来，一大片麦田呢就被烧得干干净净啊，人民叫苦连天，抓不住这个犯罪者，不知道是怎么起火，因为没有人啊。
粮食是损坏了，因为要到了割麦子的时候要抢收啊，就在那几天呢，早了还没有熟，晚了麦粒掉到地下拾不起来了。所以呢，到了收麦子的时候，就那么几天，要把麦子全部割倒，割倒捆起来啊，那都不会损失了，拉到场上然后再去打麦子。那么麦田里边也有好多小动物啊，你这样一烧，不仅是粮食被烧了，那么人民吃饭成了问题了，另外就是里边的小动物都被烧死了。最后呢，终于把这个罪犯抓住了，因为你起火的时候，当发现了火已经不行了，那人们当然想办法，就在很多麦田里边埋伏了人。他把一种白磷泡上水，弄湿了，放到麦田里，他人走了。太阳一照射，这个白磷的水分蒸发了，干了以后啊，这个白磷会自燃，哗一下着了，所以抓不到他。啊，这样的人他受什么果报啊？就是这里说的，焚烧原野呀，啊，何况他不是野地，他烧的是麦田呢。他会堕到炎热狱，到了这个地狱里面，四面都是大火啊！前面我们讲经都是说过啊，这个城中满城大火，然后看到有一个城门打开了。当你跑到那个地方的时候，城门下来了，关住了，你还是出不去。然后又看到别的门开着，跑过去以后又关住，出不去。我们想一想，那个动物在山林里边被焚烧的时候，是不是这样情况？到处跑，没有逃路啊。所以受的果报也是这样。而且呢，两个眼睛慢慢也会被热气啊烧瞎，啊，身体最后肯定烧死了嘛。那个所以受到的果报在地狱里边也是一样啊，慢慢眼睛也看不到了，最后身体被烧焦了，烧死了，烧死后夜风一吹又活了，还是满中大火。为法说非法，无根而诽谤，令他生恼热，堕极炎热狱。是诸罪众生为大火逼切，烧燃不暂停，受如是苦报。另外一个地狱啊，比这个还要炎热，那是因为什么？道说经论，说错了。啊，如果你有一两个字不认识，念错了，意思大概的意思没有跑，这还可以。如果本来是佛法被你讲成世间法，啊，听了你的法，误导众生，不能引导人走向解脱，走向成佛，你把佛法说的跟世间六道轮回的法成了一个样子了。这样怎么样？这样也有果报啊，不是你长个嘴巴啊，你是弘扬佛法，弘扬佛法不是那么容易的。现在我们啊，这个事情都比较难办啊，一说出来呢就得罪别人，什么意思啊？因为佛经里边说，末法时期，邪师说法如恒河沙。现在我们已经步入末法时期了，邪师说法已经开始如恒河沙了，当然以后可能慢慢更多，因为末法时期有10000年，可是现在已经开始邪法比较炽盛了，正法呢慢慢比较弱了。邪师说法如恒河沙，那我们要考虑我们是不是邪师。如果具有正知正见，肯定不是邪师，啊，这个就不用担心了。问题是你是否已经证到了正知正见？证到了正知正见以后，要入见道位才叫正道，在前面都是解悟。如果解悟没有解错，是正确的，只是没有正道，按照你解的正确的这个去教、去讲法，还是可以，啊，这个老老实实的照本宣科。
不按照自己的意思胡乱发挥，不越线，啊，不越界，这可以。这是一种。另外，就是我们比较深的法，我们不了解，不敢说，算了，不讲。我们讲人天善法，我们讲因缘果报，这个比较容易，这也好，啊，就像我现在讲的这些呢，都属于这类的经典，啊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我们讲这些就可以。所以作为法师或者居士大德，那讲经说法的时候，要考虑自己说的对还不对，啊，一定要下定决心去求修正，啊。到了初地菩萨说法都不会错了，啊，不是说绝对百分之百、千分之千不会，啊，细微的地方、深入的地方可能还会有，因为没有成佛。但是要知道，初地菩萨见道位已经完全圆满了，啊，见道位完成，进入修道位了，那么在知见上他不会有错误了，啊，所以没有问题。那也就是说，在初地以前就还有问题，多多少少都会有问题。就算你已经啊有了初步的正知正见，但是呢，比较深入的地方可能还会说错了，啊，尽量的不要说错了。尤其是不能把佛法说成世间法，佛法叫法，非法就是世间法。另外，不可以无根诽谤三宝。什么叫无根诽谤？没有的事情你强加的，因为我们眼睛会看错，耳朵会听错，尤其那些传闻啊、马路消息、小道消息，从别人那里嚼舌头嚼出来的东西，水分太大啊。你要道听书说，从你嘴里转述出来，这就叫无根诽谤了。那没有事你说是事，这是无根诽谤。那有根可以诽谤吗？有根也不可以。所以前面我们讲的经典都不可以说人的过错，他真有这样的过错也不可以讲。这个戒律很多人不认同啊，说他错了我怎么就不能说？错了也不能说，佛教修行人不说别人过错啊，你说了叫有根诽谤。你说我亲眼看见的呀，或者我就跟他一起做的呀，不可以说。你说你自己好了，不要说别人啊，你说了别人就叫有根诽谤。尤其你要诽谤到出家人，诽谤到已经有所正果的人，那你的罪就更大了。你说出来以后，那么让别人起烦恼啊，所以让别人起烦恼你就有责任，和你有因缘。你说他做坏事啊，就让他纠正，纠正可以，你把他拿到啊，拉到一边去没人的地方啊，佛教说摒处，然后你教训他，没错，可以，不可以在大众面前说。你在别人面前说，使他起大烦恼哦，那么这样的话，这三种人呢，就会堕到极炎热的地狱，比刚才那个热量还大啊，当然受的罪更大。那么这样受罪的众生被大火所逼切，被烧燃，没有暂停的时候，受苦无量。这是佛金口所说，不是我们编的吓唬人的啊、哦！所以大家心里要明白，千万千万不要说他人的过错。鱼、猪、羊、狐、兔及余生类等，杀害彼无边，当堕众河狱。生彼地狱已，备受诸处毒。考略灭还生，受如是苦报。什么叫众河狱啊？它不是一种苦，你好比不是
单纯的大火烧，也不是单纯的放到油锅里煎，也不是单纯的呢用叉子插起来，刀山剑树，它是种种的苦报啊，和和让你受完这个受那个没完没了折磨，这个叫众合欲。因为我们平常对动物啊，也用种种的方法，它用的方法不一样，有的时候我们用网子捕，有的时候呢我们用箭射，有的时候我们用枪打，有的时候我们下套子，有的时候我们设陷阱，所以果报也不一样。你怎么样对众生，下了地狱你怎么就受这样的苦报？我听说这个人呢，人比较聪明啊，这个抓动物用各种各样的方法欺负这些愚痴的动物。猴子比较聪明，但是猴子它哪能聪明过人呢？我听说有的地方抓猴子，在这个岩石上呀，掏一些小洞洞，这个洞呢口小里边大，猴子的小手呢放进去可以，它里边就放好吃的东西。这个猴子把手伸进去就拿那个好吃的东西，手就攥成这个样子了，就大了出不来了。这个猴子傻呀，宁可被人抓住都不可以，不愿意放手啊，手放松了就能出来，他都不放，一直到人家抓住他。你看这个人呢，多坏。还有的地方啊，这个吃这个猴脑，这个活猴子弄一个框子把它框住不能动，然后用一个锤子还用一个什么铲子之类的东西一凿，把这个脑壳揭开，这个猴子还活着然后放佐料在那个脑浆里边然后就吃。哇，简直想都不敢想啊，那个猴子他多么的痛苦啊，这个猴子他能不怀嗔恨心吗？他不生生世世找你算账吗？你这一生受了苦报，你怨谁啊？你往昔所造诸业你只是忘了而已，不等于你没做啊。所以我们受到了种种的恶报，按照佛法去思维，不要怨天怨地，没有用了赶快忏悔，赶快纠正，赶快给诸冤亲债主回向啊。他愤愤不平啊，他喊冤叫屈啊，他所以他害你，他恨你啊。所以升到这样的地狱以后受种种的多种的苦报，死了以后又吹活，起恶身与意，缠垢相离见，如是罪众生，当堕嚎叫狱，比赤猛火焰烧燃无休息，常发大恶声，受如是苦报。另外有的地狱呢叫叫唤地狱，为什么？太痛苦了叫出的声惨不忍闻。什么样人堕到这样的地狱里边？造身与意业恶的身与意业，不是善的，尤其是呢挑拨离间，让他们两个人闹意见闹不和，让他们两个人争斗，甚至挑拨两个国家的关系，让这两个国家打仗。我们有的时候赞叹这个古人，但是不要赞叹错了因为什么？我们不是世间人，我们要修学佛法，有些不可以赞叹。曾经为战国七雄每个国家都做像的
可能叫苏秦的是苏什么啊？他嘴巴子特别好，他都在国家之间挑拨离间，让他们互相打，啊。这样的人，现世你可以成为，宰相，做大官，你死后呢，就掉到这样的地狱里面去。《红楼梦》呢，多少有一些佛法。他说：“古今将相在何方？黄种一堆土没了。”说的太客气了。古今将相在何方？在地狱里，在哪里？杀了的人太多了。所以我们睁开眼看这些人，六道轮回的人。问题是，一是人生万劫不复，到了哪里？到了三恶道了，不是上天了。上天的人极少，比得人生的人还少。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人呢，大部分完了，都掉到三恶道里边去了。所以我们是和三恶道的众生，未来三恶道的众生在一起生活。那么这些人，他做了恶业，我们跟他计较吗？我们要大慈大悲，看到他们做得不好，我们同情可怜，然后想办法来说法，让他能够有所悔改，及时的挽救。啊，世人很顽固啊，很难教化的，但是我们尽量做，啊，尽量做，最起码让他做恶业呢少一点，做完了以后懂得忏悔。我见过一个居士，我很赞叹他。他过去啊，开饭店，开饭店不可避免的要杀生啊，这个是无可避免的。他后来呢，这个生意就垮下去了，那么过去借的债务还不了，这个房子就被银行啊就扣住了。他可以把这个房子卖了或者租出去，但是他有个条件，不许在我这个地方开饭馆。可是来的人呢，因为这个地方原来是饭店啊，就想开饭店，他都不卖，宁可我还不起银行的债，就这么待着，我也不卖给开饭馆的人，因为我害怕了，我不想再造杀业了，我要卖出去，他们开饭店又杀好多生。我很赞叹他，宁可穷不卖啊，不卖给开饭店的人，不再杀生，自己不杀也不教他杀，啊，很好。掉到这个呼叫地狱，当然不仅仅是呼叫了，他为什么呼叫？因为痛苦，所以也有炽染猛火烧燃他的身体啊，没有休息，所以他发出啊种种大恶声。我们听到人这个惨叫声啊，你要没有听到你不知道，听到以后你的头发直往起竖，浑身毛孔竖起来，那个不是假的，是真竖起来啊！我们平常人是以为这是形容，不然真的竖起来。我们看那动物，猫比较容易看，它碰到一个特别害怕的事情，它的腰拱起来，毛真的都竖起来了。人也是一样，人的毛比较小啊，不容易看到，你看头发啊，所以那个地狱啊真是可怕呢。我们慎勿造恶业，阿弥陀佛。谢谢各位，这一讲先到这里。